OK， 这大概是这个意思哈。那这个题目问什么？就问你这个 P 点的坐标是不是 ？OK。 哎，来同学，这个怎么做？这很简单啊，求切线斜率，你就去求它的什么东西，导函数嘛，你就导 y prime 啊。我觉得 y prime 是谁 ？y prime 就是 2x 再怎么样，减2嘛，对不对？所以你如果令 x 等于 alpha 把它带进去嘛，所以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两倍的 alpha 减掉 2， 就会等于题目说切线斜率是多少？4黑。 就这样子啊，两倍的 alpha 减2等于4，所以 alpha 就等于多少？3。哎 ，alpha 算出来了，这么简单。哎，同学，那我问你哦，贝塔怎么算？这 beta 怎么算？带进去嘛，这个点是不是在这个抛物线上？所以把这个点的坐标带进去，一定会满足啊。所以这个 beta 原则上它会等于 alpha 的平方。 哎，我看一下 ，alpha 平方减什么？减2倍的 alpha， 再加3，所以这个 beta 算出来是多少？这是9哈，减掉6，3加3，所以是6。OK， 好，所以 alpha beta 很快就算出来了哈，这个点坐标是 36。 切线斜率嘛，所以你就求它的导函数嘛，就求它在那个点的导数嘛。OK， 第4题哦。来，接下来试试看第5题啊。这个第5题是个不错的问题哦。这个第5题给它2个赞哦。这个题目来讲说，这个题目说 y 等于9 减掉什么？ 9减掉 x 平方，在开口朝下的抛物线哦。然后这个题目讲什么？他说在里面哦有一个三角形的 ABC， 哎，这个 ABC 长这样，长这样。这个图画的不太好哦，同学这个不要介意啊哈。哎，他是说这样 ABC 哈。然后这个题目问什么东西呢？他问你说。 AB 这个线段平行 f 轴嘛，好，这个 C 这个 C 点它就是它为什么这个题目啊？它反正它 C 点就抓在这个位置，对不对？然后它问你说这个三角形 ABC 面积的最大值 ，OK， 好，那当然这个面积它会改变嘛，随着你这个 AB 这个线段的位置移动，对不对？这个面积会改变，好，然后它问你面积的最大值是多少？同学，这个要怎么做？ 知道怎么做？给我一点想法，很简单啊。你先假设这个 A 点的坐标，而且 A 点坐标你会怎么设？比如说你令 S 坐标叫做谁 ？T 嘛。那 Y 坐标就是多少？9减什么 ？P 平方，对不对？可是同学你要晓得哦，如果我令 A 点的坐标叫做 T 啊，9减 T 平方，这个 T 有没有范围限制？没有哦。啊，这个 T 是怎么样都可以吗？ 这个 A 点应该会在这个范围里面移动嘛，所以代表说这个 T 应该要怎么样？介于0跟谁之间？它最大 A 点你大概只能跑到这个地方嘛，最极端的情况，对不对？所以这个点的坐标是谁？30嘛，所以 T 应该大于等于0，小于等于3。而且你同意我的看法，对不对？我想这个应该是很简单，所以我们今天要求这个三角形 ABC 的面积哈。 它的面积我们可以写成 f of t， 就写成 t 的函数。那三角形的面积很简单啊，1/2底乘以高，来1/2，请问你底是谁？我用这个 AB 线段当底，可以吗？这个是 t， 这个也是 t， 所以应该是几 t？ 应该是2 t 嘛，底嘛。啊，高是谁？高就是 A 点的什么坐标？这个 y 坐标，所以这边是9减掉什么？9减掉 t 的平方，这样子。 是不是这样子就很简单啊？这个1/2跟2哦，这个约掉，所以这边乘开之后会变成负 t 的什么？负 t 的3次方，
再加上九倍的 p。其实同学就快做完了。那我先问同学哦，这个怎么去找这个东西的最大值？很简单啊，微分就好，看它在什么地方产生水平切线嘛。那我们是不是接下来就微分 f prime of t？那微分的话，这边会变成负三倍的什么？负三倍的 t 平方，九 t 的微分会变成什么？加上九。那我们现在令它等于多少？令它等于零。好，看它在什么地方产生的水平切线。那令它等于零，这边同学应该可以看得出来哈，这个 t 解出来应该是什么 ？t 解出来 ，t 平方等于三，所以 t 解出来是正负多少？根号三。可是同学，我们刚才有设定哦，这个 t 在零跟三之间，所以 t 等于正负根号三，那个负的怎么样？是不合的，对吧？可以吗？好，那接下来哈，同学这个，我再强调一次哦，同学产生水平切线的地方一定会产生相对极值，不一定嘛，所以这个时候要用什么东西来帮助我们做判断？那个叫什么检定法？一阶啊，我们只要一阶就好，对不对？我们也很少用到二阶。那什么叫一阶检定法？很简单嘛，你的 t 如果比根号三还要大，来问你，你 t 如果比根号三大，负三 t 平方加九，这正的还是负的？这负的啊，对不对？啊，你的 t 如果比根号三小的话，你带到这个地方来，这个地方会变成什么？变成是正的，对不对？那这边是正的，代表说。来，这个是递增，在这个区间里面，这个函数是递增嘛？切线斜率是正的，有没有？好，那这边是递减 ，OK， 这个是负的，好，代表在这个区间是递减，所以它在根号三这里哦，左边是递增，它右边是递减，所以同学你在根号三这个位置会产生什么？相对极大值，对不对？你在根号三这个地方，从递增然后切换成递减，是不是产生相对极大值？所以今天这个题目，他问你面积的最大值，来，它的 maximum 就是谁？就是 f of 多少？根号三，好，可以吗？好，那根号三你把它带进去哦，带到哪里去呢？来到这边好，啊，这里好，这里带进去是根号三，那这边是九减掉三，所以这一题答案是多少？六根号三 ，OK。可以吗？好，把图形坐标化，然后用微积分去处理它。好，看一下这个第五题有没有困难？好，一阶检定哦。快讲完了，你知道吗？现在讲到第五题了，接下来讲第六题。第六题是好问题的，再给他两个赞。第六题他跟你说有一个三次的方程是三方减掉三倍的 x 平方，减 a 等于零，它有两个正根一负根，它有两个正根，然后一个负根。然后问你说，请问 A 的范围，实数 A 的范围雕。说，我之前在讲的时候，我讲过这个题目，其实你可以怎么考虑它？比如说这样讲 ，S 三方减三 S 平方，好，我先讲我之前上课的做法。等一下我们看看能不能让同学讲讲看，好，他是怎么做的。我把这个复位移过来变成 A， 这样写可以吗？然后接下来同学你看哦，我令 y 等于左边 ，y 等于 s 三次方减掉三倍的什么 s 平方，然后令 y 等于右边，叫 y 等于 a。同学你晓得我在做什么事情吗？来你看哦，这个方程式啊，它的解。这个方程式的解，其实就是下面这两个图形的什么东西啊？这下就是下面这两个图形的交点的什么？
x 的坐标。可以接受吗？对嘛？你解上面这个方程式，就等于去解下面这个联立方程式嘛。比如说你把 y 消掉，它是不是就还原？所以上面这个方程式，它有几组解，就是下面这个方程式联立方程式它有几组解嘛？那下面这个联立方程式它有几组解，其实就是看这两个图形怎么样，有几个交点，对不对？那交点的 x 坐标显然就可以对应到原方程式的那个解的概念，对不对？所以我们这个题目如果透过图形来做一个思考的话，我们这个地方哦，同学，这个三次函数的图形你应该可以把它画出来，好，这个图应该是可以画的。然后再来，同学，这是一条水平线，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先来画这个图，这个图怎么画呢？我们可以先对它做微分 ，y prime 它等于三 s 平方，我看一下，减掉六倍的 x， 好，所以我现在如果把三 x 提出来，然后这边会变成 s 怎么样？减二，好，令它等于零。令它等于零，我们可以找到它的临界点，好，来，临界点是谁？零或者多少？二，好，它临界点是零或二。可以，好，那你找到临界点之后，我想我们用一阶检定啊，来帮助我们判断一下哈，来，这个是零，二。来，如果你比二大带进去，同学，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正的，然后在零跟二之间是负的，然后这里又是什么？又是正的。同意我们的想法吗？所以在这里是递增，同学，在这个范围是递减，在这个范围怎么样？是不是递增？换句话讲，同学，你在零这个位置会产生这个叫什么？相对极大值，在二这个位置会产生相对极小值，哈。所以这边来，我这样写哈，这个我空间不是很够，所以从这里我们应该可以马上看出来，同学，它的相对极大值是谁？零带进去哦，零带进去就是零嘛，好，相对极小值，来我看一下哈，极小值，二带进去，二带进去是多少？二的三方是八哦，八减十二，所以是负四哦。可以吗？知道我在做什么，对不对？所以这个图形哈，我简单画一下它的图，它的图应该会长这样。来，你看这边 ，Hello， 来画家哦。零跟二嘿，一、二、二负四来，一、二、三、四，来这里会产生相对极大值。零零嘛，然后二负四这里会产生相对什么极小值？那这个图会长什么样子哦？蛋黄，因为什么有橘色？好，来，同学你看这边哦。我先问一个问题哦，它反曲点在哪里？你知道？我跟你讲，我这里没有去找它的反曲点，但是反曲点其实很容易看哦。同学，这个三次函数图形会对称反曲点，所以它极大值跟极小值的什么点的中点其实就是反曲点，所以其实你一看就知道它的反曲点在哪里，应该是在这里哦，这个是它的 inflection point 哦，这个是一负二，这个交我是反曲点哦，好，是反曲点，所以这个图画出来哦，应该会长这样啦，安尼起来有无？好，然后这样下来有没有？好，然后在这个点，它就从凹口向下切换成凹口向上，就这样子。这三次函数的图形就长这样。好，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哦，这个图形长这样，对不对？那我们来看 y 等于 a， 这是一条什么线？这是一条水平线哦。那现在同学你想想看哦，这条水平线我要怎么画，才可以让它的交点的 x 坐标两个是正的，一个是负的，你觉得要怎么画才可以办到？我问你，画在这里可不可以？画在这里就把不画在这里是什么？画在这里是一个正根，两个什么根？两个虚根哦，虚根会成对吗？你听懂吗？如果我画在这里，来告诉我，如果我画在 x 轴这个位置，它是一个正根，然后这边发生什么？
从根，对不对？从根。那如果画在这个地方，变成一个复根，然后这里出现两个从根。简单来讲，如果我需要两个正根一个复根的话，我那个 y 等于 a 应该怎么画？应该像这样子 ，y 等于 a 嘛？你看是不是交于三个点？那这两个的 s 坐标是正的，这个 s 坐标是负的。所以你这个 a， 你告诉我应该在谁跟谁之间才放得到？应该在负四跟哪里？零之间嘛，这个 a 是不是要在负四跟零之间？而且不能有等号哈、哦。所以你马上从图形看得出来，你的 a 应该怎么样？大于负四，小于零。好，用图形来想，这一题是 OK 的。好，来，这是我们第六题。可以哈。哎，有没有问题？懂哈、哦。来第六题。来，那我插这边。好，接下来谈第七题。来，这个第七题，我们给它两个赞哈。这个题目是说有一个函数，它是个有理函数啊。这个函数长这个样子，它叫做 s 加三分之三倍的什么 x 加一。然后它问你说，它通过某个点叫做 a 点哈。来，等一下 ，a 点一一嘛哈，是求以 a 点为切点哈的切线方程式。所以切点我们已经有了，我们还缺一个什么东西？切线的斜率，对不对？那要求切线的斜率，要求它的导函数哦。我这里应该要来郑同学复习一件事情。来，同学你看这边，这个解这个题目之前，我们来做个 review 哈，写一个 P。两个函数相除的微分的那个结果，我相信我们班有些同学有记下来。那如果那个结果忘记，你会推吗？同学会推吗？怎么推？那要分怎么推？先推导数。先推导数。我习惯这样做啊哈、哦。来，同学 ，f 除以 g 的导函数嘛，我可以把它写成 f 乘上 g 的什么负一次方的导函数，这样写可以吗？可以吗？这样写可以吗？对不对？反正 g 分之一就是 g 的负一次方嘛。那现在两个函数相乘的导函数，好，来你告诉我它会等于什么？哎，前面微分嘛，前面微分是不是 f prime 乘上后面不动就是 g 的负一次方，加上前面不动就是 f 乘上后面的微分。可是同学你知道 g 的负一次方它的微分要用到什么率？连锁率，所以那个负一那个负号是不是要拿到前面来，然后这个 g 要变成几次方？负二次方，然后连锁率在后面再乘一个 g 是吧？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吗？好，我在推那个相除的微分的那个法则给你看哈 ，OK 吗？那我们是不是稍微来整理一下这个结果？这个结果它其实可以写成，来，这是 g 分之 f prime。没有问题嘛，反正负一次方就跑到分母去嘛，好，然后后面这里会变成减掉什么东西呢 ？g 的负二次方，所以分母是 g 的平方，那这边是 f 乘上什么 ？g prime， 哎，没有错啊，那我们是不是再稍微做个通分的动作？来做个通分的动作，就变成什么？分母都是 g 平方，然后这边变成 f prime g。减掉 f 什么 g prime， 同学了解我在推什么东西吗？同学两个函数相除的微分，最后这个结果你要会哦。OK 吗？忘记了同学哈，你要自己推一次看看。哎，那如果你记得这个结果，那这一题就简单了。你看这个函数丢。来，请你告诉我 f prime 的位置是什么？
就直接带入我们这一个推出来的公式哦。你看 G 是不是要平方？所以下面这里要写 x 怎么样？加3的平方，分之来上面微分乘上下面不动，上面的微分是3哦，乘上下面不动叫做 x 怎么样？加3，减掉来上面不动就是 3x 加1，乘上下面的微分是1哈，所以这边就减掉什么 3x 加1。就这样子，好，这微分就是这样做而已嘛。好，那我们是不是稍微整理一下，这个结果会变多少 ？s 加3的平方，这里3s 减 3s 没有东西，这里是9减掉1，所以这里是多少？8。欸，我没有回错，啊，你有没有写错？应该没有。好，欸，那我们今天是不是要求切线斜率？切线斜率很简单啊，就是 f prime of 一嘛，令 s 等于一嘛，有没有？把它带进去，带进去，一带进去的话，这边变成多少？16/8，所以切线斜率是2/1。同学，这2/1是切线斜率嘛？那斜率有了，然后定点也有了。欸，同学，我们现在有定点哦，有定点，然后也有切线斜率。那要求切线的方程式，就用什么东西来写就好？就用顶斜式来写吧。所以这一题来最后的答案就怎么写 ？y 减掉一就等于斜率2/1乘上 x 怎样减一。其实考试写这个答案就可以了。那你如果想要整理一下的话，我们稍作整理哈。两倍的 y 减二，它是 s 减一，所以 s 减掉两倍的 y 加一等于 OK。你的接近就长这样，可以吗？好，嗯，懂吗？懂吗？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吗？可以哦。好，来，我讲到第7题了哈。还有一题，来，这个第8题给他三个赞哈。我看一下这个题目在讲什么。他说有一个函数哈，来，这个函数它是写成分段函数的形态，它是 ax 加一。来，如果 x 小于等于2，好。那它是 s 平方加上 b， 好，如果 x 大于2，它跟你说这个函数哦，在实数上皆可微分，在实数上哈，在它定义域里面哦，就全部都可以微分。请问你 a 跟 b 的值是多少？可以吗？这边先复习一个观念哈，来，同学这边写一个 p 哦。哎，同学可微分，这昨天那个我们少坦我讲一个笑话，你知道吗？可微分一定怎么样？啊，可微分一定代表怎么样？它一定是连续的。好，可微必然是连续，对吧？这可以证明哦。但是同学，连续是不是一定是可微分呢？应该这时候要讲什么？不一定。好，连续不一定是可微分。所以你如果从数学的观点来看，我画图好，类似这种想法哈。好，这个外面的框框，这个是连续函数所形成的集合哈，这是连续函数。同学。连续函数很多嘛，但是连续函数里面可微分的其实只占它的一小部分哦，听懂吗？这里面只有一些人是可以微分的，好，就是说你懂我意思的。可微分同学它是一个比连续更强的条件，可微分一定是连续，但连续不一定可微。你懂那个集合之间的包含的关系，你听懂那个意思对不对？可微是一个比较强的条件，好，可微一定是连续，但连续不一定是可微分。好，那现在他跟你说这个函数哦，他在实数上哈，他说怎么样？
都可以微分，那都可以微分，我们研究的当然是什么？当然是它在 S 等于2这个位置嘛，因为这个函数它被分成两段，有没有？它在2那个点是不是它的分界点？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来，我们这一题的 solution 就这样子哈。这个函数 f of x， 它在 S 等于2这个地方来，它是怎么样？它是可以微分的，可以哈。哎，同学，那它在 S 等于2这个地方可以微分，我们这边就可以怎么去分析这个问题呢？第一件事情，来，这个函数 f of x， 它在 S 等于2这个地方一定怎么样？一定是连续哈。那我这里要继续把它讲完哦。来，同学，我问你哦，这个地方的做法会变成文组跟理组的做法不太一样。来，同学，我问你哦，你觉得这个接下来怎么做？在 S 等于2这地方连续怎么做？我跟你说，如果是文组的同学，我会这样讲哦，我会跟他讲说，同学你看嘛，连续是什么意思？就是在2这个地方不会断掉，所以你令 S 等于2带到上面啊，跟令 S 等于2带到下面得到的结果一定会一样嘛。如果那个得到结果不一样，靠那高度不同就断掉啦，对不对？所以如果是文组的同学哦，我可能就会这样教，好，我这样写哈。如果是文组的同学，我就会跟他讲说，哦，当然这样讲哦是有瑕疵的哦。我先讲文组的做法哦，就是说二带到上面去，这边是不是会得到两倍的什么？两倍的 a 加上一，然后二来带到下面去会等于多少？四。加上 b， 所以从这边可以很快得到 a 跟 b 的一个关系，是叫做两倍的 a 减掉 b 会等于3。OK， 文组的同学就这样讲就好了。可是这样讲，同学有什么缺陷？这样讲有问题啊？为什么？同学，二为什么可以带到下面去？这里没有等号，没有等号，对不对？你。当然，你直观上你会觉得说，因为它连续嘛，